Aw, animals. 动物园黑猩猩用树枝搭梯子成功翘家。贝尔法斯特电讯报报道，英国贝尔法斯特动物园几只顽皮的黑猩猩从他们的围栏逃狱，吓跑了几名游客。这些聪明的灵长类在光天化日之下上演越狱风云。他们收集树枝，搭建了一个占用梯，好让他们爬过围墙越狱。大多数成功登顶的黑猩猩只是在围墙上面放松，但是有一只淘气的黑猩猩获得自由后，在外面闲晃，吓坏了不少的游客。幸好这些猩猩都蛮冷静的，没有出现决战星球的场景。动物园经理 Alan Cairns 受访时告诉 BBC， 这些猩猩其实蛮胆小的，而且也知道自己不应该出现在外面。这些顽皮捣蛋的小家伙已经回到围栏里，而且被关到更里面的空间禁足了，为了恶作剧付上代价。卫报报道，动物园管理员认为，应该是最近的暴风雨让围栏里的树变得很脆弱，所以这些小聪明才能够破坏树枝跑出来。他们可能是受到了小熊猫 Amber 的指点，它上个月也在电子围栏故障的时候跑出去，后来在动物园外面不到1英里的地方发现了 Amber。